如果你刚好有钱，一定要给水龙头安装这样一款机械手臂，真的好用太多了。拿它替换原来的水嘴，通用尺寸适配大部分水龙头，360度自由定位旋转，2种出水模式自由切换，全方位角度出水，还能上翻出水，起泡效果非常好，还是全铜材质，丝毫没有偷工减料。720度无死角清理台面，各种角度任你调整，刷牙、洗脸、漱口都很方便。接水还不是小菜一碟。